6:51，迈步阿忠开启一天的工作状态啊！大家好，我是迈步阿忠。穿过亚东的花园，进入亚东的车间。队长走。走。这些都是带染色的半子，已经越来越多了。我们正在加紧赶货。进行机，我的颈棉正在上防水，为了不造成压印，都落在这个炮架上。最近放样的超级多，这才是一黑板，还有好多没写上去。车间的地板比我办公室拖得还干净。我们专用的滤漂缸，一缸5000米。仓库里的成品也堆满了，客户早点发货啊！4条橄榄线，高温双染、单染都可以做。这些都是我们部门准备的推荐样和大货流样，欢迎来选购啊！记得点赞关注哦。